小孩，你知道吗？我不会喜欢你，就算你丑得让人怜惜。你太早学会了卖乖，你天生卖乖，以为我看不出吗？讨好我也没用，世界上只有你妈最爱你，真爱你。我活着一点奔头都没有，我随时会死掉。你为什么逼别人做你喜欢的表情？你的表情也让我难受。我说过你吗？没有，我从没让人难受。你怎么没有？你天天担心别人注意你脸上的皱纹，实际上根本没有人去注意。你妈这个年龄已经缺乏可能性了。你的肤色和磁石很相配、啊。宝哥干嘛？他唯一的可能性就是你。你我之间必须有人扮演好人，你就是那个坏人。现在你知道他什么人了吧？要 open 一点。我现在谁也不想认识。你只关心自己感兴趣的。没有人只为自己工作。干嘛那么说孩子？最可怜的活法就是为了理解。你有病吧？今天那些衣服再挑挑，也许有合适的。但是钱没花出去，又让别人生气，特别开心。你以为你的自由是什么换来的？你早该挣钱养活我了。一生的焦点只有我，我太惨了。畜生！你不会摔吧？让我遭报应吧！我得癌症，我出门被车撞死，我死了也都是因为你诅咒我。两个人的家都不能团结，这世界还有什么快乐？必须表现得惨，越惨越好。听不见，我听不见。小孩，我不会喜欢你。就这样，你没表情了。我不是舒心。